卓溪乡今年共有41位资深及杰出农民，既有产销班接受表扬。居住在立山部落并务农已有40多年的江金梅，特别获选杰出农民。啊，我做农真的是很久很久了。我从嫁过来之后就开始做农，不只是只有文旦，我文旦种了40几年了，啊，还有苦茶，哎，还有些是种植玉米啦那些的，对，很多，哎，我大概40多年了，我务农啦。啊，苦当然是收的时候是苦，但是卖出去钱有，好高兴哦，啊，好。为了感谢过去一年来耕耘奉献、不畏辛劳的农民，卓溪乡公所举办一年一度的卓溪乡绩优农民表扬大会暨农特产品促销活动。今年并特别邀请厂商展示最新的农机械。因为我们小农嘛，小农的话，希望透过大家的推销，然后看我们的品质好不好，就要他让我们的顾客来肯定，来我们才可以销的这样子。哎，做农的哦，若是没有人买的话，也是头痛了。趁这个机会，也呼吁我们很多的青农有机会可以回乡，把自己的土地能够复育。在卓溪乡，真的是不管是环境，所有天然的，都是有主护守。我们农友的技术，我们很好的果物，都已经取得所有消费者的青睐。农业是卓溪乡主力产业，以来自中央山脉干净的水源灌溉滋养作物而生长，自然环境的优势加上前人的默默耕耘，早已奠定了农业发展的基础。纵使面对农业转型的挑战及人力外流的影响，仍有许多农民努力辛勤的务农。公所希望透过每年的表扬活动，鼓励感谢农友的坚持和辛劳。延时新闻访问花莲卓溪采访报道。